好，大家好，以下是网络天空为大家介绍氪手势 K10哈，跟我们的 iPhone 手机相接的一些接线的一些要注意的事项。那首先我们看到这个白色的接头是我们的这个 K10的电源了哈。那 K10的电源我们现在是接行动电源。那跟大家提醒一下，如果直播手机、伴奏手机和音效卡需要充电，希望是使用优质的行动电源。如果用铝充110伏那种铝充啊，手机充电座可能有杂音的问题会发生哈。如果有这个问题的话，请大家改用行动电源。然后这里接我们的这个电源之后呢，我们看看这个 case 这边还有几个线要接的哈。那现在这边左边这边我们就接这是电容话筒哦，是接我们的这个5伏的这个麦克风。那这边有个动圈话筒哦，第二个是动圈话筒。哦，动圈话筒的部分我们是接一个这个掌声笑声哦，在这里。哦，这是我们看到这边左边这边有一个掌声笑声哦。那当然你也可以用任何一个以前的 V8 啦，或者深蓝啊、SO8 啦哈这些音效卡来接它音效卡的这个耳机孔，来当做是掌声笑声的输入了哈，从这边输入进来，那这样 K10就有掌声笑声可以使用。像这个有16种掌声笑声，就蛮好用的哦，大家也可以考虑这个。然后这边的话就是另外一个动圈话筒，我们拿一个转接头哈，把它转成转接头之后，这边就输入我们的伴奏哦，就像现在我们是拿另外一只手机 iPhone 手机来当伴奏哦，来帮伴奏，我们就可以用这个很多歌哦，有升降 key 的歌或者是 YouTube 的歌来当做伴奏哦。那这样子 case 就有掌声笑声，有伴奏，然后也可以接直播手机。然后我们现在就把这个直播手机的接法跟大家说一下。直播手机的话，就是这边有一个音乐输入啊，音乐输入，大家看一下。虽然它是写音乐输入了哈，不过它就是直播口哦。那大家就用这个里面附的线把它接上去。那这一端就接我们的这个直播手机或者是 APP 啊，唱歌欢歌的手机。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接在我们的摄影手机的耳机孔哦，或者你如果是 iPhone 的话，当然是要用转接头，刚刚已经说过哈，这个要用 iPhone 转接头来接它哦，接在这里，然后你就接 iPhone 转接头在这里，这样接上去啊，那。这边的话，这边还可以帮手机充电，你的手机充电。那这个转接头呢，也可以尽量买原厂的转接头。那一些副厂或者是要蓝牙配对的，或者是只能够听不能说的转接头是不能用在直播上面或者是录影上面的哦。那我们现在就把它接在我们的这个摄影的手机了哈。哦，那我们现在接上去了哈。那我们听一下掌声笑声哈。那这个长按短按各有一种了哈。那可以停止。求关注我，关注主播不迷路。双击聊聊聊，双击 Can you feel it？ 那这个大小声也可以从这边控制了哈。像我们现在用1格就可以了哈。么么哒，我勒个擦！我们不一样，每个人都有不同。在人间，有谁活着不像是一场炼狱？这边可以停止哈。那这样我们掌声笑声就可以输入进来了。然后我们现在可以把伴奏的话也可以进来。那这里 case 的话，这边是工作模式，你按这边的话，这会变成蓝色的时候就是回音。那回音的大小可以右边再控制，一共16种哦，像绿蓝是一种，蓝是一种，白是另外一种哦。那回音的大小大家就酌量了哈，你看你喜欢大还小都可以，你就把这个左边这边开成蓝色，右边这个来调回音大小。那如果这边长按在闪烁的话，就是
长按闪烁就是麦克风静音哦，大家不要按到太长，太长了就变成麦克风静音。那这边录音音量、音乐音量都可以把它开到最大。那这是你的监听音量，那这是话筒高低音，还有麦克风的音量，这边麦克风音量可以调整。那 Case 的高低音是做得不错的了哈，我们把低音现在是开到最大，高音现在也开最大。如果我们把它开到中间，是这样的声音。那我现在把这个低音全开，高音全关，那声音会糊一点啊。那如果我们把高音全开，低音全关，是这个声音啊。那在不同的情况之下，它这个声音都表现得相当不错了哈，很有层次啊哈。所以它高低是它的 Case 的强项。哦，让我们可以调整回音的大小。好，那我们现在听到回音啊，也有听到掌声笑声。那我们现在就示范一下，如果伴奏从这边进来啊，会有的效果是这样。那这边的伴奏大小声必须由这边来调了哈，然后有些没有办法可以来调，我们一般都开大一点可以哈。雨过了就不用想那年寒日暑，你牵着我穿过了雾，叫我看见希望就在黑夜的尽处。好，以上就是我们简单的说明。那还有关于这个安卓手机 ODG 的接法，请大家参照相关的影片哈。可以用这个 Type-C 转这个 USB 的方式接在我们一般的安卓手机啊，安卓手机也可以使用啊，用安卓手机来使用这个我们的这个 Type-C 的，那是另外一个影片，大家再搜寻一下。好，以上的介绍，谢谢各位。